早上好，我是 Kevin， 希望你有一个美好的一天。今天我在这个怡保的狮尾巴沙 ，OK， 我们来看看这个怡保早上的这个素食有什么呢 ？Let's go。有咩呢句客愛啊？都好啊，放少少啊，我試下。哎，好食啊！試下咯嚇。係啊係啊係啊。擺明過年節咯。四葱。好。好係。嚟嘅，得得。OK， 已经拿了这个粉，我以为有那些竹草，但是没有，就是这个金鸡的，不过也不错，蛮多选择。早上吃这个东西，是不错的一个经历。OK， 来吃，来吃，来吃。选择的话，这里是不多了。之前我在网上看的话，只有一档口罢了，但是现在我发觉它隔壁还有另外的一档，那煮的东西是差不多，但是生意是不像白种啊，这种两个的生意好好吃。我现在今天叫的这个是这个炒河粉跟那个面，就是看它的鲜味。看起来炒得非常的美，可以试试看。这个你摘的，很好吃啊！就小时候呢，跟父母亲去巴沙，然后去吃这种鸡精面、鸡精米粉的那种感觉回来了。那这个地方非常的热闹。我现在来的时候是早上七点多的时候，人已经很多很多了。然后素食档口只有这两个地方，都生意都不错。然后食物方面，我就觉得都是很好的。你说早上做金鸡面、金鸡米粉，会弄这种菜式，我是觉得非常特别啊。然后。价钱也非常的，也非常公道。我这个三样菜，然后面跟这个河粉在一起，猜猜看多少钱？10块吗？在新山是肯定吃到这样的价钱。所以，今天早上我们来这里，因为早上要找这一个素食来吃的话，在我们附近，这个是选择。其实也没有什么事，那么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就走走 ，OK， 好，我们再看看还有什么东西。